今日风太大，你偏要出来走动，身子本就匮乏，何苦这般逞强折腾自己？在店内闷了整日，实在难熬，只想出来见见外头的风，有你陪着便无碍。这药日日喝着早已无味，也就只有你会耐心日日陪着我把苦药饮尽。只要能让你身子安稳些，别说日日熬药，无论何种辛苦，我都心甘情愿去承受。你常年征战沙场，双手皆是风霜，却总把最温柔的模样全都留给我一人。我的一身锋芒皆是为家国而藏，唯有在你面前，我不必伪装半分强硬。我多希望你只是寻常人家子弟，不必困在这深宫之中受尽病痛折磨。可若不是身在皇家，我这一生又如何能够有幸与你相遇相知相守？长宁，长宁，愿你一世安宁。再过几日我要回京述职，这段时日我定会寸步不离守在你的身侧相伴。我知道，我最怕你奔赴战场的日子，每一日我都在忐忑里盼着你平安归来。夜里又犯心口疼了，对不对？你从来都不愿主动同我说这些难受的滋味，我不想让你跟着我一起忧心。我的病痛本就不该成为你的累赘牵绊。长宁，你于我而言从不是累赘，能照顾你，才是我此生最心甘情愿的心愿。生在皇家，身不由己，我连好好爱惜自己的身体都做不到分毫。朝中无数双眼睛盯着我们来往，我总怕哪天会连累你的前程名声。我的前程功名皆可舍弃，比起那些身外之物，你的平安才最为欲要。我从不在乎世俗眼光如何评判，我只想要好好护着你安稳过完一生。可这世道从来容不下我们这般情谊，我们只能小心翼翼藏在暗处。我永远同你一起，只要我们心意始终相通，再多的艰难阻碍，我都会一一替你全部挡下。有你这句话，我便什么都不怕了。此生能得你倾心相待足矣。清晨雾气这么重，你怎么来了？吹了冷风，旧疾定然又要重新复发。我睡不着，便想来看看你练剑，看你意气风发的样子，我心里格外安心。我本打算练完便去你的寝殿看你，倒是让你先跑来寻我了。我总想多看看你，我们能这样安稳相处的日子，实在太过稀少难得。这把剑陪你征战四方，见过太多鲜血，也护了你无数次性命。这把剑护得住家国天下，却唯独拼尽全力，也想护你一世无忧。近日朝堂风波不断，你在宫中千万事小心，不可轻易表露心意。我都记在心里，我绝不会因为自己任性而给你带来半点麻烦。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想说的是，希望你能好好的。等我把手中军务处理妥当，我便带你寻一处无人知晓的世外桃源。我一直在等那一天到来，远离这深宫所有的纷争与世俗束缚。殿下的寒疾日积月累，根本无法彻底根除，只能慢慢靠着汤药稳住身子。我早已习惯这般常年病痛缠身，只是辛苦大人日日为我费心配药。太医直言便可，他的身体到底还能支撑多久？我要全部知晓清楚。将军，你怎么来了？殿下气血亏损严重，忧思过重，再劳心伤神，只会愈发损耗根基元气。我自己的身体我最清楚不过，不必为我这般草木皆兵过分紧张。你总习惯独自隐瞒所有难受，你可知我看着心里有多煎熬难受？我能挡得住千军万马，却偏偏没办法替你分担半分身上的病痛。能有你一直这样陪着我，就算病痛缠身，我也从来不曾觉得委屈。往后所有汤药都由我亲自来熬，我要时时刻刻守着你的身体安康。你本就军务繁忙，还要为我费心，我实在觉得心中十分过意不去。这里是从前诗氏皇子的居所，我偶尔会来这里静静放空自己心绪。此地阴气太重，对你身子不好，以后不许再独自一人来这种荒凉之地。知道了，阿玉。我知道你心里藏了太多心事，你大可全部说出来，不必独自憋在心里。深宫之中，
无人可诉衷肠，唯有在你面前，我才能卸下所有伪装防备。我们就如同被困在牢笼里的人，怎么挣扎都逃不开这皇家的枷锁。我会拼尽全力打破这所有牢笼，这辈子我一定要带你彻底逃离这里。阿宇，我信你。是不是又手凉了？都怪我没有早点带你离开这个阴冷的地方。无妨的，只是小毛病而已。只要在你身边，我便觉得格外安心安稳。再等我一段时间，所有阻碍我都会扫清，我们定会迎来安稳日子。我会一直耐心等候，无论前路有多艰难，我都会坚定陪着你走。边关近日再起变动，敌军频频挑衅，朝廷有意让你即刻领兵重返边境驻守。我早已料到会有这天，只是放心不下宫中之人，一时难以安安动冲身离去。我一走便无人护他，深宫步步惊心，我实在不敢留他独自一人身处险境。将军身负家国重任，儿女情长固然重要，可边关安危更容不得半点懈怠。我这一生拼尽全力换来战功，到头来却连心爱之人都不能时时陪在身旁，都一直陪在身旁。只有前方安稳，才能安心。你的家国大义我都懂，不必因为我耽误了你本该承担的所有责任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本打算独自扛下所有，不想让你跟着我一起心生为难。你只管安心前去边关，我会在宫中安分等你，绝不会让你有所牵挂。待我平定战乱归来，我便彻底放下兵权，此生只守在你一人身边相伴。又是这样的语言，往年这个时候，你都会陪着我熬过所有难熬的夜晚。阿宇，如果我不病弱，是不是就能公公巴的陪着你？殿下语势这般凶猛，您身子本就虚寒，再这样吹风，旧疾定会再度加重。我只是想多站一会儿，这样仿佛就能离远在边关的宋将军更近一些。我心里清楚自己的身子状况，只是思念泛滥，根本没办法轻易克制。宋将军临走前千叮万嘱让我看好您，若是您出了差错，我实在无法交代。我们明明心意相通，却只能隔着千里山河，靠着思念苦苦支撑度日，只盼边关战事早日结束。我只想早日等到我的将军平安回到我身边。将军所向披靡，定然平安无恙。殿下只需放宽心，静静等待归期即可。你体弱，向来不参与朝政，今日特意唤你前来，是有要事同你商量一二。儿臣听凭父皇安排，只要是朝堂之中的事，儿臣都会尽力配合听从。宋廷业兵权过重，朝野之中非议颇多，朕有意将你与世家之女赐婚牵制。儿臣此生无心婚配，身子残弱，怕是耽误了世家女子一生的幸福安稳。身在皇家从来由不得自己，你的婚事从来都是稳固朝堂最稳妥的棋子。我知晓这是父皇的用意，可我心中早已装下一人，再也容不下旁人。莫要再提荒唐心思，世俗礼法在前，你绝不能做出有辱皇家颜面之事。我知晓其中所有利弊，可情根深重，我这辈子都没办法轻易割舍放下。你好好想清楚，不要等到最后，连累了自己，也连累了那位少年将军。我定会守住所有分寸，拼尽全力护好我与他之间仅存的那点情谊。昌宁寄来的信字字简短，我能看出他在宫中过得万般小心翼翼。皇子身在深宫本就艰难，如今朝堂针对你们二人，他必然处处受制于人。我最害怕的就是他为了护我，独自承受所有压力，委屈自己，默默隐忍。将军如今唯一能做的，就是尽快平定战乱，早日回京，才能护得住七皇子。这里的风沙再大我都不怕，唯一牵挂的就是远方那个体弱多病的人。主帅，明日便可发起总攻，此战结束，
边关便可换来长久的太平安稳。传令下去，全军休整，此战必胜。我要尽快结束一切，赶回京城见他。再忍耐一段时间，我会冲破所有阻碍。往后余生，我定护你岁岁平安。长宁，无论你病弱与否，我都只心悦你。只有躲在这里，才能暂时忘记皇宫的纷争，安心思念远方的那个人。你整日躲在此处避世，说到底还是为了远在边关的那位宋将军吧？皇兄看得透彻，我此生所有的信念牵挂，全部都记在他一人身上。你们这条路太过难走，稍有不慎便会落得万劫不复的凄惨下场。我早已做好所有心理准备，只要能和他相处，任何代价我都甘愿承受。我知晓你们情深意重，只是这皇宫从来都容不下这般真挚的感情。就算只能偷偷相守，我也绝不会放开紧握他的手半步分毫。我会帮你们。只愿我的将军此战顺利，平安归来，便是我此生最大的心愿所求。想必宋清渊心中也是这般想的。听说边关大军今日返程，我在这里等了整整1日，就盼着见他一面。殿下身子经不起这般吹风，我们已经在此等候许久，不如暂且回宫等候。不要，我一定要亲眼看着他踏入城门，只有这样，我才能真正放下心中担忧。将军战功赫赫，定然平安归来。殿下不必这般时时刻刻悬着一颗真心。我看到旗帜了，是他的军队。我的宋清燕终于平安回到我的身边，我看到了我的阿姨。我在千里之外日夜思念的人，此刻就站在原地静静等着我的归来。数月分离的煎熬全部消散，只要能看见你平安，一切苦难都值得。欢迎回家。往后我再也不会离开京城，此生都会守在你的身边，不离不弃相伴。这是我听过最好的承诺。往后余生，我们再也不要经历分离之苦，我的挚友。刚回京，你便执意要夜里出来见我，就不怕旧疾再次复发，让我心生担心。只有这样安静的夜晚，我们才能抛开身份，安安心心待在一处相伴。你不在京城的这些日子，我日日寝食难安，整夜都难以入眠。我在边关每一次浴血奋战，支撑我的全部念想就是早日回到你身旁。往后所有风雨我都替你挡下，我绝不会再让你独自难过，暗自落泪。有你在我身边，就算前路再多坎坷，我也有勇气全部坚持走下去。你的手上全是伤痕，都是为了家国，也是为了护我周全。所有伤痕都是荣耀，只要能换你一世安稳，我受再多伤都心甘情愿。等时机成熟，我们便远离皇宫，寻一座小城安稳度日，共度余生。我此生最大的梦想，就是能和你远离纷争，过上平淡自在的日子。宋清莹与七皇子来往过密，此事若是上报，定会动摇二人根本地位。抓住这件事大做文章，便可趁机收回他手中所有兵权，一举除去隐患。皇家最忌讳这般情谊，只要递上奏折，皇上必然会心生忌惮猜忌。此番定能将二人拆分，再也不会让他们在朝堂之中相互扶持依靠。将军身居高位，不知收敛，这般情本就不该出现在。我从未害过任何人，你们却非要拿我和长宁的情谊当做攻击的把柄。你们尽管动手针对我即可，若是敢伤害许长宁分毫，我定然绝不姑息。身在朝堂便要守规矩，你们从一开始就注定走不到最后的结局，和你没关系。无论多少人阻拦针对，我都拼尽全力护住我心爱之人不受半分伤害。无论你们有何手段，都休想伤他分毫。殿下这次病发比以往都要严重，连日高烧不退，身子已经快要撑不住。我自己清楚身体状况，只是近日心绪不宁，才引得寒疾彻底复发。我知道朝堂风波再起，我不想成为宋清月最大的软肋与拖累负担。殿下千万不要这般想，将军从来都把守护你当做此生最重要的事情。不过几日未曾好好陪你，你就把自己折腾成这副让我心疼的模样。我只是不想让朝堂那些人借着我的身子继续对你百般加以刁难。我会守着你日日痊愈，任何人都不能再伤害你分毫半厘的安稳。有你守在我的床边，就算病痛再难熬，我也能咬牙全部坚持下来。满朝文武都在参你们二人，你可知你们的情谊已经引来朝野非议？
所有过错都算在我的身上，与七皇子无关。恳请皇上不要迁诺于他。你手握重兵，不知避嫌，与皇子私交过密，早已触碰皇家底线所在。我忠心为国，从无二心。我与长宁之间只是纯粹的相知相守之情。你这般执迷不悟，迟早有一日会亲手断送掉你自己所有的前程。比起虚无的前程，我更想要守住那个陪我熬过所有艰难岁月的人。况且兵权在我这里，陛下。朕给你两条路，要么迎娶世家女子，要么即刻交出兵权，远离京城之地。陛下非要我说明白吗？我心悦长宁，非他不可。你放肆！朕倒要看看你们这份不被世俗认可的感情，究竟能够坚持到何时之久。此生此世，我对许长宁的心意至死不渝，永远都不会轻易更改。你们也休想让我改。只有来到这里，我们才能不用顾忌身份，做最自在的自己就已足够。我早已寻好此处居所，就是为了日后能带你逃离皇宫所有的束缚。阿玉，若是我们生来就是寻常百姓，想必就不会活得这般小心翼翼煎熬。就算生来身在帝王将相之家，我也会拼尽全力为你争得一份安稳自由。你跟着我受了太多委屈，明明本该安稳度日，却被风波缠身不得安宁。只要身边的人是你，所有的委屈和辛苦都不重要了。我不求荣华富贵、权势滔天，只求往后余生能和你在此处安稳度日。这个心愿很快就会实现，我会扫清所有阻碍，带你来此处长久定居。长宁，相信我，再忍最后一段时日，我们就能彻底摆脱皇宫带来的所有枷锁。我会一直等那一天到来，和你相守在这无人打扰的深山之中。父皇已经动了废你的心思，你还要执意守着宋清言不肯回头半步吗？我从没想过要放弃他，就算舍弃皇子身份，我也不会选择妥协退让。你本可以安稳做你的闲散皇子，偏偏要走上这条最难行走的道路。情之一字，身不由己，一旦动心，这辈子就再也没办法轻易抽身离开。皇兄，我只要他。你可知，若是执意如此，最后你和宋巡夜都会落得身败名裂的凄惨下场。我说过，不在乎世俗的评价，只要我和他心意相通，便胜过世间所有流言。我真心不愿看到你受苦，你明明可以拥有更好安稳的一生。最好的一生就是有他相伴，其余所有的东西对我而言都不值一提。是，比我还好。我会暗中护你们一二，只希望你们最后能寻到属于自己的路。多谢皇兄成全这份情谊，此生我定不会辜负皇兄。谁叫你是我弟弟？今年的雪比往年都要大，我的寒疾在这样的天气里总是格外难熬。都怪我执意要带你来看梅林，忽略了你根本受不住这般刺骨寒风。不，我很喜欢。我会替你挡住所有风雪，这辈子我都不会再让你受半点寒凉之苦。在你的庇护之下，就算身处寒冬腊月，我心里依旧觉得万般温暖。若是能和你一同看遍年年落雪，这样平淡的日子便是最好的结局。我会陪你岁岁年年看雪赏花，把所有美好时光都尽数陪你度过。就算全世界都反对我们，我也会站在你的身前，为你对抗所有非议。有你做我的后盾，我便有勇气直面这世间所有的偏见。熬过这个寒冬，我们就会迎来属于我们两个人的新生与安稳生活。我满心期待那一天到来，从此和你远离纷伤，享受是一生不再分离。他们用尽手段想要拆散我们，可我的心意从来都没有过丝毫的改变。陛下，我的好陛下，你可真让人寒心。不过我不会让你如愿。将军如今落得这般田地，早知如此，当初就不该执着于七皇子那份情。我从不后悔自己的选择，哪怕身陷囹圄，我也依旧初心从未更改。都是因为我才让你陷入这般境地，我心里满是愧疚与深深的自责。与你无关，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能为你受这些苦难，我心甘情愿。我一定会拼尽全力救你出去。你千万不要冲动行事，安稳待在宫外等我，我定会平安走出天牢。长宁，我还有兵权，我不会有事的。无论付出多大的代价，我都要带你离开这个处处束缚我们的皇宫。阿玉，我永远相信你，也永远会陪着你。长宁，我好喜欢你啊！所有过错全部由我一人承担，恳请父皇放过宋晴琛，不要降罪于他。你为了他不惜放下所有尊严，可知你这般模样丢尽皇家颜面身份。父皇，我并不觉得他这样丢脸。我不在乎旁人如何看待我，我只想要护住我这辈子最在意的那个人。儿臣在此
求父皇成全七皇帝和宋小将军。你当真愿意舍弃皇子身份，从此远离朝堂，不再过问任何宫中之事吗？我愿意舍弃一切身份地位，只求父皇能够成全我与宋青叶二人。你这般执拗，终究是注定要为这份情谊付出极为沉重的代价。父皇不追究就没有代价。你们两个，我可以放他离开天牢，难道我说错了吗？但你们二人此生都不得再踏入京城半步之地。我答应所有条件，只要能和他相守，远离京城对我们而言便是解脱。从此你不再是皇家七皇子，往后的人生你只管随心自在的去生活即可。多谢父皇成全，往后我定会和他安稳度日，再不沾染朝堂半分纷争。阿宁，以后好好的。我知道一定是你在背后奔走，才换得我今日重获自由的这份结局。只要能让你平安出来，我就算舍弃所有身份，也从来没有半点后悔。这个小将军，我不当了，我只要你，让你为我受了这么多委屈，我这辈子我都会加倍弥补所有亏欠你的一切。我们之间从不必说亏欠二字，能够相守相伴，就已经是最好的事情。听闻你在大殿之上舍弃皇子身份，你怎么可以为我做到这种地步？比起虚无的身份，我更想要牢牢抓紧可以陪我一生的真心之人。从此，我们再无身份束缚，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陪在彼此的身边。所有黑暗的日子全部结束，往后只有我们两个人平淡安稳的生活。收拾好简单行囊，我们即刻动身，去往我们早已选好的世外之地。我早已迫不及待，想要和你一起远离这里。在这里度过了半生时光，如今离去，心中竟没有半分孤舍。这里给了我们太多不开心，离开这里就是对我们最好的成全。往后再也没有朝臣算计，没有皇权压制，只有我们自在随行的日子。从前总被世俗眼光束缚，如今终于可以肆无忌惮地爱着身边之人。看着这座城池渐渐远去，我才真正觉得自己得到了彻底的解脱自由。过往所有痛苦全部留在京城，往后余生只有温柔安稳与朝夕相伴。经历了这么多风雨坎坷，我们总算是熬到了只属于我们的安稳日子。所有的煎熬都是值得的，往后我会用余生全部温柔来好好待你。很快就能到达我们的山间竹屋，从此过上无人打扰的平淡生活。这是我这辈子最期盼的生活，有你在侧，便是人间最好的光景。这样寻常的烟火气息，是我在皇宫之中一辈子都奢求不到的生活。往后日日便是这般安本日常，我会陪你守着这座小院，岁岁年年度日。你的身体常年征战辛苦，如今终于可以好好放松下来休养身心。只要能日日陪在你的身边，就算做这些寻常琐事，我也觉得满心欢喜。远离深宫的压抑之后，我的寒疾都好转了许多，再也不会频繁复发。这里山水养人，再加上我日日照料，你的身体定会一日比一日康健。回头望过过往的苦难都成了过往，如今只剩下安稳与相守的美好。那些艰难的日子磨砺了我们，才让我们更加珍惜此刻相守的时光。没有皇权世俗的束缚，我们终于活成了自己最想要的模样生活。此生最大的幸运就是遇见你，跨过所有阻碍，最终相守在了一起。如今身体彻底安稳，再也不用日日靠着汤药度日，受尽病痛折磨。我用尽所有心思护你调养，终于换你如今这般康健安稳的模样。回想我们一路走来，步步皆是坎坷，好在我们从来没有放开彼此的手，哪怕前路布满荆棘阻碍，我们的心意从来都坚定如初，从未动摇。曾经我们的感情见不得光，如今终于可以明目张胆相守，岁岁年年。所有偏见与枷锁都被我们冲破，往后再无任何事物能将我们拆分。往后岁岁春日皆有你相伴，平淡度日便是我们最好的最终归途。情深不渝，熬过所有虐境，从此人间安稳。我与君相守，共度余生。这一生跨越了世俗皇权，能和你走到最后，我已经此生无任何遗憾。能护你从病弱隐忍走到安稳自在，是我这辈子最圆满的一件事情。离开前，阿宁，记得回来看我。可是父皇老了，他说的话不算，殿下慎言，实话实说而已。